首先呢，它是这样拉链式。如果你里面有穿衣服，你想要怎么开都可以哦。最喜欢它的飞鼠手袖的这一块，瘦到不行。它本身已经做缩口，所以其实我觉得这是有点半造型用。它呢，其实可以拉到这么大 ，L 号没问题。你看啊，即便你没绑，已经缩好腰，所以呢，大家不要绑太紧，就差不多是这样就好，把蝴蝶结打好就好。小心机来了，这个叉位它不会走光，放心。你看我脚已经抬很开了，它是不会走光的。另外，身高161公分哦，给大家看一下，它一样是有口袋，而且这件弹力真的太好了，它有口袋，然后它又是落在小腿的位置，就是最能遮住大家不喜欢的地方。好，然后屁股完全走高弹，完全不贴身。这款它不是厚的，它是薄软，然后超弹的轻盈的面料。我们居然家的裙子啊很厉害，你看通常做口袋这边屁股都会飞出来，可是呢我们居然家是完全修顺身的，屁股这边有一个可爱的小口袋儿。好，料子上我觉得非常的棒，那这个料子真的是非常的亲肤啦，我觉得很厉害。然后它也是做这种包边的金属边，大家在洗涤的时候比较不会坏掉。黑色跟灰色我觉得都各有不同的感觉跟风格，而且手袖这边真的很喜欢，它是 free size， 但其实我觉得它真的不太紧，它是这样子的，它这个弹性做得非常的漂亮。然后这个叉啊，就是你们不用担心它不太会走光。